这可能是现代航运史上最严重的人道主义危机。2月28日，美国和以色列对伊朗发动军事打击后，伊朗宣布封锁霍尔木兹海峡。目前约2000艘船和超过2万名海员被困在波斯湾内，已有7名海员在冲突中死亡。船上的物资正在耗尽，很多船即将用完新鲜蔬菜和淡水。船员们通过社交媒体和海事无线电互相交流生存技巧。有中国船员拍视频展示他们收集空调冷凝水，用来洗澡、洗衣服。还有人在游轮旁边钓金枪鱼、鱿鱼和带鱼充饥。国际运输工人联合会已收到上千封船员求助邮件，要求遣返回国，但船不能走，因为霍尔木兹海峡是唯一出口。冲突爆发后，船舶通行量暴跌96%。目前，沙特和阿曼的企业正在为被困船只提供食品、水和燃料补给。这场危机对全球经济的冲击是巨大的。霍尔木兹海峡是全球最重要的能源通道，每天有2100万桶石油通过这里，占全球海运石油的1/3。海峡封锁后，油价飙升，燃油价格几乎翻倍。国际能源署说，这是全球石油市场史上最严重的供应梗阻。